新竹县市跟桃园市哦，针对国三跟高三的部分哦，那么初步有达成了这个明天开始哦，可以不到校上课。针对是否全面停课，那由中央疫情指挥中心哦，根据疫情来判断哦，是否这个北北基桃要全面停课。那因为但是因为疫情的发展如果有变化，那我请这个行政院、教育部还有中央疫情指挥中心可以积极的评估哦，是否这个采取哦全面停课，哦把这个暑假往后延的方式来处理哦，应该也是一个方案。可以不用到校，透过在家的远距的学习啊，来准备迎接的这个考试哦，借由这样的方式要求孩子务必在上课期间，除了用餐中用餐以外哦，全程都要佩戴口罩。我们会比照国中会考的方式哦，每一间教室以四个角落都留下一个拳头10公分的距离，让教室。